各位观众好，说到打鼾，观众或许认为怎么会跟牙科扯上关系呢？原来牙医生只要在你的口腔里面装上一个预防打鼾的装置，90% 以上的机会让你睡好不打鼾。孙儿喜欢学习熟睡中祖父打鼾，大人会觉得好玩啊，捧腹大笑。许多做妻子的，假如不幸让先生抢先一步入睡，开始打鼾，往往会换个清静的房间睡觉不可。在大庭广众聚会场所，鼾声最恼人，自己又觉得很尴尬。以上这些例子表示，打鼾是一件平常但又是无可奈何的事。据估计，美国1/4人口大约5000万人会打鼾，年纪60以上超过60% 的人会打鼾。人类之所以会打鼾，是因为睡觉时仰睡，因地心吸引力的关系，舌头往后掉，以致喉头以下的上呼吸道变窄，在一定的时间内需要呼吸等量的空气，自然空气的速度及压力骤增，使喉头软组织强烈震动，发出单调恼人的鼾声。根据上面发生的原因，牙科可以为你制作一种装置放在嘴巴里面，把下颌连带舌头往上拉固定住，间接打开喉头气管的空间，使进出呼吸道的空气就像平常一样的畅通，当然就不再打鼾。这种装置依制作过程及门诊次数的不同，分为2类。第一类的装置只需1次门诊，少于1个小时便可制作完成，这是牙医师 Thomas Mead 发明的。第二类的装置需要2次门诊才完成，制作的过程比较麻烦，用的时间也比较多。虽然预防打鼾的装置有相当高的成功率，但是打鼾有时与医科的疾病或喉头的结构有关，所以许医生郑重推荐想做这种装置的观众，先请内科医生为你详细检查，确定打鼾与医科无关，才开始制作这种装置。例如，有一种睡觉时短暂堵塞性窒息的疾病，这种病人会打鼾，严重者很容易导致睡觉中突然死亡的事故，不可不慎。谢谢各位。